但是哪些淡季旺季一，然后再看它的平均在什么地方，它是下半强还是上半年强，一个月当中第一周到第五周哪一周强，好，那哪一个月要做什么活动，是周年庆还是哪些好像中秋端午这个春就会有影响，还是它的高频就是有轰，所谓端午中端午跟中秋，还是父亲节跟母亲节、情人节，啊，这个节庆的东西、新旧的东西就要加进来看，啊，所以这个一家店，啊，很多东西，啊，要面面去找，啊，那除了说我刚才讲三个东西，啊，店该商品营业，啊，如果是制造，你有烘焙餐饮，啊，所谓的这个 PDM，啊，就是产品经理之外，你对行销也要有概念，行销有概念，那行销概念你就要去算，啊，这个案子前置作业时间要多久？那预计有能够成长多少？要花多少钱？那活动结束以后，我业绩就比原来还要好。如果盈余也没太差，这个案子就不要做。那这案子要花多少钱？那这个案子做了以后，哦，行销这个专案的前面、中间、后面怎么去结尾？结尾之后再去预测下次应该怎么样做？哦，它有一定的流程，我们要去提案，中间要做 SOP， 还要做教育训练。啊，那资料的收集跟分析，就像 7-Eleven 他的总经理是就有一个专门在研究这二十几年来、三十年来所有的行销的一些弄化的一些精华，有专门在做，因为他事业体够大，他有这样的这个预算、这样的财力，培养一些专门在做这种这个行销研究跟分析。那如果没有，我们自己来，因为我们的规模不是那么大。然后还做一些市场调查，我们常讲说，没有知识要尝试什么？没有尝试要看电视，看电视要怎么样？逛夜市，什么叫逛夜市？市场调查，啊，或者说是没事，你辅导客户这个行业就要去看。我如果是先国内看，国外可以看。好，然后接着呢，这个看电视就是上网收集资讯，然后呢，知识就是上课。上课增加一些知识，不是从书本，那尝试呢，日常生活中累积出来的一些智慧，就是尝试，要把这东西不断的怎么样，吸收整合，去做分析归根啊，这东西将来去辅导我们这些业主，好，那有时候呢，业主比你强，绝对比你强，这个时候你要讲一些国外的给他听，那叫诱拐骗，好，那就国外的你要怎么。比如说零售业，零售业国外现在在流行什么？你就给他掰说现在呢，国外呢，有流行什么？这个这是量贩店业主，你叫他讲现在流行 SUC， 什么 SUC？ 我说你要不要去？他说他都要去，啊，你要出钱我就跟你去。这个修坏谁身体？这是比药店还要便宜，药店已经很便宜了，它比药店还要便宜，它是开的地区比较郊郊区，它有复购的，找这个，然后就考察一下，它东西确实比药店便宜，这个是 SUC， 还有一道什么 ，SD。因为讲日本大家会相信，因为日本是台湾近东方的国。你说说吃秋冰汤，那秋冰汤呢？这叫什么？它有几个东西去煮，一个什么？一个是量贩店啊，饭店，一个是购物中心，一购物中心。那第二个是什么？第二个是住宅区，第二个是办公区，这三个组叫做秋冰汤，就是办公住，住办公区、住宅区，还有呢？购物中通风性，这三个组合叫说明。那虽然它有半封闭性，但是我们现在都开发新市场开发，这种东西又是复苏性其中的一块，这个新的。那这个是重要的零售一个通路之一。那第二个，台湾现在开始出现home center，那日本这个叫 DIY home center。那 home center 现在已经流行之后呢？那今天日本大概有6000多家，后生的下去以后，日本的7-Eleven就开一家7-Eleven的 home center，
哦，所以可以上去打 server 七，哦七，你各位如果上日本的那个雅虎电脑，就 7HC， 日本就有这个，把电小型化，因为 server 是那种便利，要把空间的东西一直挤缩挤缩，挑出好的东西，可以叫好。好 ，DIY 哦 ，HC， 那还有没有？还有这个叫 PC， 啊 ，PC 叫 Power Center。阿哥也可以组团啊，把一些业者去撮合，啊，带他们去干。Power Center 的话，就是主要是有量贩店，有 HC， 有 Food Court， 有书店 Bookstore， 还有 Game Center， 就做这几个哈。啊 ，Game Center、Bookstore、Food Court， 有这些量贩店 GMS， 还有 Home Center， 主要是这几个组合成这个 Power Center。那这个第一家号称的是民国83年6月开的，啊，那时候刚好在日本在刚出去受训，那时候待一个月，啊，回来一个月以后，第二个谁去？徐崇仁，他知道下班，他就过去，啊，那还有比这个更大的，可能各位如果有去过日本，可能去过。商业集结地，这个是日文，这个汉字。什么叫汉字集地？比如像各位听过日本有个叫六本木，对不对？六本木有个 Midtown， 对不对？之前叫六本木 Hills， 哦，这个就属于大型商业集。那上什么叫汉字商业集地？它结合什么？办公大楼、住宅、美术馆、公园、哦、购物中心、哦、还有其他饭店。整个企业钱，然后开的都是3000亿日币、5000亿日币这样子，这个东西就是更大的，大型商业集合的计价体系，啊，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专案的开发，这个开发可能要10年、20年，那必须做这样啊，利用这个技术先把它做好，啊，电车过来再供光客也会进，啊，这叫大型商业集结地，啊，那。日本现在是我刚才讲过 ，outlet 人越来越多。日本的 outlet 因为日本现在人口越来越少，一年少掉300多万，因为老化。所以呢，它的 outlet 的话，现在都是针对观光客，跟针对阿拉。现在阿拉客就喜欢去日本。今年3月有带一个 CBC 的团，在那个购物中心啊，在那个丽水跑的。本来我要带阿拉。可惜没有带到，没有，我被 CBC 给泡到了。我叫我徒弟去带，带那阿拉团40几人，他去 shopping 买了1000万日币，结果那个徒弟回来跟我说：“哎呦，抽5%赚到50万日币。”那时候0.38，赚多少？我算0.38多少？18万。他就给我这张，他说退税那个，我这张哈，好，你不要丢掉，你把它框起来。我那个徒弟哦，3年前我第一次带他，哦，这个也是我们同学，啊，也是同学，零几个，这叫你看3年前，我那个米店老板叫我带他，米店老板跟我讲，你带他去，回来跟我讲两个字 ，yes or no。那我说你要努力，他说啊，回来我说 yes， 他现在一年40万以上，所以他最近课都没来。我说赚钱要紧，上课是讲赚钱要紧。那一团哦，赚这个8万之后，他晚上带阿妈去看表演，又退了3万。我到新竹去看表演，那阿妈讲，然后小费出差费那个赚的2万多，一团下去，他现在好了，一年40万。那上礼拜，上礼拜。我说带 CBC 那个餐饮团的时候，在那个成田山那边吃午饭，遇到他，他跟我讲一句：“我也好想休息，赚钱要紧。”那太开心了，小我十二岁。好，就说这些东西，都可以参考国外。当然，欧美那是
更高。那零售业还有什么？叫 wholesaler， wholesaler 你叫翻译叫地花场所。台湾 wholesaler Tesco 不是那个叫 Costco， Costco 这种店就是地花场所，你要申请会。那有些是地花场所，你必须是开店，你是零售商，你这个公司知道你的。那现在 Costco 是你个人也可以参加。那这种 Costco 这种店，客单价就很高，8000多块。像便利商店66块，65块。便利商店从以前我在的时候40块、40几块、50块，烟价现在就会涨，就会调价。然后超市大概400，便利店大概4000块，差不多这样。那卖那种披萨快送大概200，差不多这样。所以每个行业客单价是差不多，为什么客单价？它的商品结构会变它的客单价。那 wholesaler 这是另外一块，所以从最小的便利店，那最以前叫伽马店没有了，夹缝中求生存，那这里叫伽马店都变成什么古迹，变成那个什么，现在搞不好那些伽马店不能随便拆，也就变成重要的文化，对不对？所以那这东西会不会变是一个商品会变。比如说像三C 业有没有？三C 业你在这么只卖这个东西，三C 业竞争到最后，他为了拼业绩，只要把商品结构怎么样拉，因为商品结构是横向拉大，还是要那个深度压下去，这就不一样。那你有他有一个叫做那个台龙首创馆，怎么样？日本叫做 Tokyo Hands。这个同学只玩了三四十年，还没有赚钱。当年的20几年前，就有很多台湾的业主叫我去找这个库，因为日本人不能跟那老板熟，然后叫我去看这个线。那我跟日本部门说，日本那个东波市场对在台湾市场没有兴趣。然后为什么没兴趣？他说我在日本都还没赚钱，你干嘛到台湾？后来可能台龙那个老板，他是。台东是做，以前是做冰淇淋，还有做机车吧，那个很大的公司，他可能就要把那个是老板，就从日本引进，改成台龙，从日本叫 Tokyo Hands。那日本 Tokyo Hands 全日本只有两家店赚钱，一个在社，一个在池袋。那日本客户跟我说为什么这么30年没赚钱？因为他说日本老板说不兴趣玩这个，他从别的地方赚钱就这个道理。他一年商品的周转率只有2，一年只赚两次。那台湾的 7-Eleven 至少一个月周转大概5，例如说像台湾的 7-Eleven 一家店假设做6万，一个月做30天180万，180万，他的库存假设压在36万，库存怎么样？今天晚上打做盘。就他20，今天做盘点，库存金额三十六万，一个18035万，一个月赚5次，那一个月六三十天，老是装6天东西就装一次。那台龙那个是日本那个是一年翻2次，都是积压库存，所以会赚钱。我就跟服饰最怕积压库存。好，这个后期的台湾也有这样开始。那量贩店啊，像过去。台湾现在有所谓的家乐大润发，对不对？远东爱，这个信息。好，那家乐福也到这里就断有归，本来做的钱，被人日本的用，把它吃下来。然后日本的这个英国的 Tesco 也到这里去开，去年也收购。那欧洲人到这里去为什么成功？因为日本的流通的这个结构跟其他国家。他们是很团结，非常紧密。然后欧洲人到这里又有一个状况，欧洲人他们所谓的休闲法，他们有个休息，欧洲的休闲一年可以休2个月，一个是过年，然后一个是暑假。那日本最忙的是两个季节，暑假，8月是他们叫中元节，他们的扫墓，